这个母女俩就是一对可恶的骗子。他呢已经结了10次婚了，并且我告诉你，你这个所谓的老婆也结了8次，专门骗婚的，他们就是骗婚团伙。我的委托人本来想娶个媳妇儿过日子，谁能想到这个女人和她的丈母娘加起来居然结了18次婚，这哪是结婚，分明是把婚姻当成敛财的工具。我肖恩今天就带大家拆穿这场离谱的骗婚敛财局。徐老师，就我丈母娘讲。好，开门。怎么钱打够了？给我送钱来了是吧？这就是你那老婆是吧？对，她就是。我是他请的法务老师，我叫肖恩。今天我们来的诉求是要回你骗他那80万。等会儿别在这说啊，我这走人一会儿听见。来，进来。他也怕丢人。干嘛呢？这么老多人啊，这位是你丈母娘。对，她就是我丈母娘。好，这对母女啊，我是。我刚才已经说了，我是他请的法务老师，我叫肖恩。今天我来诉求就是要回你们骗的那个80万。什么80万？哟，你长能耐了你啊！你现在找人不要钱了是吗？来，有点素质啊！没2句话动手呢。有我肖恩在这儿，你敢动我当事人？不要动不动就急，穷凶极恶干嘛呀？有理你就说事儿啊！你现在厉害了是不啊？找人问要钱，要得着吗？这钱我问问你啊！我怎么就要不着了啊？你们俩现在正过着日子，还没离婚呢，你俩过你俩日子要什么钱？还找个外人来？来，这样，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，支持我肖恩的，请点赞并转发。我来告诉你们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不久之前，我身边的这位王先生，他的工作是一名运营总监，多年的积蓄，手里攒了点钱，年龄也大了。于是呢，在相亲网站上认识了这位于丹丹。两人刚开始认识的时候啊，他觉得人家很年轻，觉得不错，挺喜欢。所以说发展了几个月以后，两个人开始走到谈婚论嫁的情况。因为他也觉得他年龄大，并且呢跟你开口，双方也见过了父母。这时候你妈呢开口要50万的彩礼，人家呢一咬牙也同意了，因为觉得对你是比较满意的。不光是要这个50万的彩礼，你们家还要求婚礼要摆50桌，所有的亲戚满打满算也就30桌，但是你要求什么？宁可空20桌，也要把这个排场摆起来，并且呢婚礼上的烟不低于50块钱。你这些要求他都同意了。直到后来啊，你们俩结婚了以后，你就说以妈妈生病为由啊，跟他又拿了30万，并且拿完这30万呢，后面他还开口要，他就觉得不对劲了。他这么多年攒下的积蓄啊，除了买房，再加上给你彩礼，再加上给你妈治病，手里基本没什么钱，甚至在外面借钱。而你呢，变本加厉的，不给钱你就回娘家，就开始闹。结婚没过了几天，你往回家跑了多少次？不拿钱你就不回来，所以他感觉事情不对，于是就联系到我肖恩。我问你们有没有这回事儿？有啊，不是怎么了？我妈生病了，你拿钱不应该吗？咱俩一起孝敬我妈不应该吗？啊，这是我妈的尽孝吗？是啊，我闺女为啥找你，你不知道吗？那哪个老爷们不得对媳妇好点啊？你这花几十万你就这样啊？还整个人来？不是徐老师，你听他俩说那话说的，我对你们还不够好吗？当初我要不是看到他重情重义的份上，我说我能要他吗？是啊，当初我闺女找那个小兵哥哥，人家为他你知道吗？那倾尽所有，为他死都行。那你行吗？就你这样呢？他那不是救援前牺牲的吗？还为他死，那是为他死吗？而且这结婚这么长时间了，他一手指头没往碰，徐老师啊！你别跟他瞎说八道啊！我告诉你，我闺女现在都怀孕了，那不是你的是谁的？还一手指头没碰？不是，那也不是我的，你这怀了哪个野种？说不好听，结婚这么长时间，我哪怕碰一手指头都行。徐老师，你说我结婚不就为了传宗接代吗？你呀，你这个真是纯的冤大头。我告诉你怎么回事啊？这俩人呢其实是骗子。从你刚才不是说重情重义吗？什么兵哥哥，这个故事是他编的人设，根本就没有说兵哥哥。他是不是这么跟你说的？说几年前认识一个兵哥哥，然后救援牺牲了，然后他一直怀念他前男友。是。然后你觉得这女孩挺重情重义的，是不是？是啊。我告诉你，这是他自己给自己打的人设，这都是骗术。而且他妈妈根本就没有生病。我问你，你不是说你生病了吗？不是要30万吗？我问你哪儿生病了？对呀，我是哪儿生病了？待会儿想起来了是吗？病历单呢？你30万花哪儿去了？能说出来吗？反正我跟你说，别反正了，还反正？为啥呀？因为啥？因为你爱他吗？你看，开始往别的东西扯了。你知道，第一，我查出来了，他根本就没有生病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就诊记录，这30万都让他自己花了。第二，你知道我又查出来什么事吗？什么事？这个母女俩就是一对可恶的骗子。他呢已经结了10次婚了，并且我告诉你，你这个所谓的老婆也结了8次，专门骗婚的，他们就是骗婚团伙。不是，太不要脸了！你这哪来的？什么哪来的？看看，我就想问你娶媳妇儿你不花钱是咋着啊？你娶别人你不花钱呀？你对吧？你娶我你上辈子积的德知道吗？别管我们结了几次婚，结100次婚，那愿意。那现在不是跟你过着呢吗？你就多花点钱，多付出点。你呀，你也是粗心的。你没看他朋友圈晒什么？晒8张离婚证，你是第9个。不让我看他啊，给你屏蔽了是吧？对。你们，我跟你说，你们还太无耻到极限了啊！还拿这离婚证去炫耀，你还说男人都是傻子是吧？这是不是你们说的话？我都给你截图截来了，这些都是证据。今天我闺女亭亭玉立的，你瞅她那样，能嫁给他就不错了。花个几十万你就这样，那要多花点钱你还得死呢。你是不是觉得男人都是傻子啊？几十万，你拿几十万试试？你们啊没有正当职业，没有一技之长，专门靠骗为生。像你们这种行为，涉嫌刑法第270条侵占罪，2到5年有期徒刑。今天这个钱你要不给我退回来，我告诉你就送你去踩缝纫机。退啥退呀？这俩口子这么过，退啥退呀？咋的？你还想要完钱你要离婚吗？老公，你这么的，咱俩还有感情，然后咱俩
能过之前的，对你俩好好过着吧啊，你俩好好过吧日子吧。徐老师，要不行的话，少给点也行。哎呀，我你真让我失望啊！我还能看着你，我还能以为你有啥反应呢？什么意思？你要继续跟他过是吗？你要当那第9个是吗？你以为能当得住吗？挺稀罕的呢，这一路回来，我告诉你，你稀罕他，你没想吗？后面钱你能给得了吗？你继续给钱吗？没有钱人就回娘，你这个日子能过吗？你没想明白你是怎么来找的我？咱俩过不了了，徐老师。这回想明白了，你也太容易受忽悠了，2下就不行了，真是没见过女人的样子是吗？就你这样的，我跟你说，还跟我闺女我可以，我告诉你，我可以说他，你不行，知道吗？我肖恩的当事人，合法权益由我肖恩来维护。刚才说了啊，这80万今天必须给我退出来，不退出来我就在这送你们踩缝纫机。没有，你想的美？没有是吧？把你孩子，他给你80万。就你们干的这个事儿啊，我把这个材料，第一我会送到人民法院，人民法院呢，我先申请冻结，把你的房子、把你这些财产就给你冻住。第二，胜诉只是时间的问题。还有，我会把这个材料交给有关部门，到时候有关部门就会来处理你们。我刚才说了，2到5年有期徒刑，刑事不带民事，到时候钱一分不少的给我退回来，人还要进去受罪。结果我已经跟你说了，什么事情我已经跟你讲明白了。现在我耐心有限，一旦我肖恩出了这个门，我告诉你就没有再谈判的余地了。哎呀，你这孩子，你说你整这人这干啥这么厉害呀？别这么整行。我肖恩说了，我耐心有限。我为什么今天跟你说这个方案？第一，我让你死得明白，事儿我跟你说了，结果后果我都跟你说了。为了节省司法资源，所以我把情况告诉你了。但是我出了这个门就不是这个方案，我后面有专门的法律专家团队，他们会就你们俩这水平把你们生吞活剥了，知道吗？我们是不那啥，是那就像你说的似的，那我们给你50万啊，那老师谢谢。80万少1分都不行。好，不问去吧，走吧。刑事不带民事，就直接材料递交有关部门，直接给他们送去吧。不是那行，那个钱因为有点多，完咱们直接赶紧换衣服去银行转账。上银行吧。行。你不能再软弱啊！这是一对骗子母女，像你说了，你继续给钱才能过，不给钱马上还是这个结果。把钱要回来，好好的再找个好人家吧，知道吗？这都是骗子，不是真心跟你过日子的人，明白了吗？行，我听你的，肖老师。不是肖老师对你不好，不是对你严厉，是你要一再上这个当，你们家就完了。想你母亲，想你家里人。那走吧，你俩也过一回，你也别过什么一回？给我闭嘴！好狠心呐！你要把你弟弟送进去啊！你把你弟弟送进试试，今天我就撞死你！来，阿姨啊！陆老师，这个就是我的家。这是你家是吧？咱们进去。关键是我现在都进不去，什么意思？我弟还有我妈把这门锁都给我换了，他都不让我进了，我都没辙了。来，没事啊，今天你遇到我了，你放心，这个事儿我给你解决了啊。妈什么妈？你又回来干什么啊？将来这个房子就是给你弟弟的婚房，你找回来干什么啊？你有本事你找，你有本事。来，阿姨干嘛呀？这样的，我都给20万了，你还要把房大占着咋着？那你让我去哪儿啊？我钱都给您了，房你还占着？来，咱不用吵啊。来，这位阿姨，我问你，这个房子是谁的？自己的房子不让进是吧？你怎么想当妈的呀？你最起码一碗水端平吧。我怎么就不端平了？这个房子将来就是他弟弟了，一个女儿将来要。行，来吧，咱进去聊，咱进去聊，来，咱进去聊来。这么甜心呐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呀？我是您亲姑娘。哎，我的好姐姐回来了，想明白了，想清楚了，又管我了是吧？我管你还管得少吗？那你们现在啥意思呀？把我房霸占着，还把我轰出去？妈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我怎么对你？开始的时候本来就是想要个儿子，结果你出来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因为有你个丫头片子，我他妈的天天低头做人，知道吗？来，咱别乱啊，咱不用乱。来，阿姨，咱也不用吵。首先啊，你让你儿子结婚整婚房没问题，对不对？这也是你亲生的嘛，是从你身上掉来肉吧？我刚才听你说怎么意思啊？本来要个儿子来的闺女，你不开心了，是不是？那你2胎不是来儿子了吗？所以给他起个招地儿了，他将来为咱们老张家传宗接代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说一切都要为你考虑。来，这位阿姨，咱们冷静一点，好吧？咱今天上门不是来跟你吵架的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一名法务老师，我姓陆。今天呢，就受你闺女的委托上门，就是来给你们解决这套房子，还有之前给你拿了20万块钱，让你去买婚房了，结果你拿着20万块钱密下了，根本就没有买房子，现在还赖在了房子里面。当妈的把自己的女儿撵出去，因为自己的弟弟要结婚用这个婚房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对呀，一个小姑娘，你说将来你要嫁人，你要去找有钱的人，你要房子干什么？跟你弟弟争什么房呢？来，阿姨啊，我叫你一声阿姨，我这是一声尊重，没错吧？首先，这套房子买房子的时候，你掏1分钱了吗？你掏1分钱了吗？你俩为1分钱没有掏，你就要霸占人家这套房子，凭什么呀？是你当妈的没问题，从小到大你对他怎么样？你应该心里很清楚吧？那你后期长大了吗？
你喂了点吃的，没错吧？但是他也付出了吧？自从你这个儿子出生了以后，我问你，他穿的是不是都是你儿子生来的衣服？吃的饭是不是都是你儿子剩下来的？而且女孩从4岁的时候你就开始让干家务了吧？你儿子干嘛了？你儿子抢他所有东西都是理所当然的，但是这个闺女抢他所有东西那是不可能的啊！你是个人了，看着没？我告诉你，我案子蛮多的啊，别的不用说。首先第一点，像你们这种家庭我见多了，但是你要想清楚，这也是你的亲生骨肉，而且你的女儿人家靠着自己的努力学习也特别好，你的儿子学习怎么样？你的儿子学习简直连屎都不如，没错吧？你的女儿年级不能说第一吧，最起码是前10，一直考上了高中，准备考大学的时候，你做了一个什么事儿？你说你们家没有钱，只能供一个人上大学，给你弟弟留个名额吧。啊，你让你的女儿上完高中就开始出去打工了，要给你们赚钱，养你这个妈妈，养你这个儿子，给你儿留下名额了，那他做什么？被学校给开除了，学习也不好，你给他找个中专，在中专跟人家打架，蹲了15天的看守所，是你儿子做的事儿吗？条条大路通罗马，谁说非得学习呀？上大学就有出息，你怎么知道将来我儿子就不是一个领导吗？人家从开始出来打工以后，靠着自己的努力，一步一步走上来的吧？啊，从一个小公司的职员到公司的一个经理。人家靠的是自己，等到赚钱了以后，你根本就没有忘本，每个月还给你打钱吧，不管是1000好、2000好、3000好，是不是每个月都给你打？我问你，你这么爱的儿子，给你打过1分钱吗？我儿子是大器晚成，将来我儿子有出息了，当大老板了，照样能养我。你呢？你将来是嫁给别人了，你知道吧？你是别人的媳妇，泼出去的水，知道吧？你连生孩子都是别人家的姓。阿姨呀，2026年了，清朝早亡了，你还给我整那一出呢？男女都平等了，人家凭着自己的努力，自己买了一个房子，自己买了一台车，管你这个家里要了1分钱吗？就因为你的儿子找了个女朋友，说要在城市里面买套房，在这边要结婚，把你姑娘房给占了，给你儿子，这不也是你闺女吗？从小就没有沾过你的光，长大了还得帮你养儿子呗，哪来那么多的大义凛然呀？姐大如母，知道不？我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你拉扯这么大了，容易吗？你给家里花点钱怎么着？那我花的还少吗？我帮的还少吗？妈呀！啊，我每个月给您打钱，然后我又给他钱，那我还要给多少啊？房子现在还给我霸占，那你让我去哪儿？您就不能给我留点活路吗？我怎么没给你留活路？我说让你嫁人，知道吧？找个有钱的，我就不能阻拦你，知道吧？我还能轰轰烈烈把你送出去。哎，阿姨，我真的听不下去了。就是你这个女儿做的再多，你都看不到，是不是？我听我的委托人说，就在前2年你得病了，是你的女儿给你拿的住院费吧？拿了15000块钱吧？你儿子给你1分了吗？你儿子在病床上照顾过你吗？你住院7天，我的委托人在医院陪你这5天啊，你都记不住啊？能者多劳，你有钱你照顾我整的呢，你应该回报我。咱们有点良心行不行啊？你说你儿子要结婚，上门要这个房子，人家也没说别的，说你住可以，你不能霸占我的房子，那我也得住啊，我将来也得结婚啊。你说什么？要么你把这个房子过户给你老弟，要不然给我拿20万块钱，我出去买一套房子去。我的委托人真的这些年攒着的所有钱，不是被你坑点，就是被你这个儿子坑点。你知不知道你这儿子不光吸你的血，他也吸他姐的血。如果说他姐不给他钱的话，直接上公司闹，就说那意思啊，我姐现在牛了，当经理了，不光我这个亲弟弟了，是不是？上门不是1000就是5000的要啊！你这个儿子有自知吧？马上都30来当岁了，婚没结，成天跟那帮狐朋狗友在外面浪去。你告诉我，他有点正事儿吗？哪怕说找一个工作，也比现在强吧？你现在无业游民啊！他多上班多累呀！我儿子他还小呢，我还太小呢啊！他都是巨婴了，还小呢。我看出来了，你们家可真是啊，一个入土的爸爸，一个无情的妈妈，一个混不吝的弟弟，一个破碎的他啊！这个事儿已经非常简单了，刚才我已经说得非常清楚了。今天我们来要回这套房子，还有给你20万块钱，这是我们今天来的诉求。这位妈妈，你要听好，你的女儿没有任何的权利去养你她的弟弟，能负责养你这个妈已经很不错了，而且每个月给你打钱了吧？现在每个月打3000块钱吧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按照国家机构1500块钱养老人你就可以了，而且这也算是赡养费吧？啊，他已经对得起你。但是对于这个弟弟没有任何的赡养权利，你是母亲，你是有赡养义务的，但是他都多大了？老的养小的，等小的变大了以后就要养老的了，这个道理你不懂吗？而且你的闺女已经对你更仁至义尽了啊！今天我们来啊，必须把这房子还回来，把这个钱拿回来。是你还好意思说那20万？给我拿20万让我出去买房子，现在房子什么价啊？20万能买房子？这样啊，今天房子还给你可以，你外边全款给我买一套啊，就在这个城市全款给我买一套，这房子给你，怎么了？这位姓张的小伙子啊，你去洗洗睡吧，梦里什么都有。我问你，你姐在外面打工累不累？虽然说现在已经干到经理这个位置了，但是你知道她一天差不多是24小时在外面轮圈轮呢，你知道她背着多少压力啊？不管你背多少压力，
你是不是姓张？咱俩是不是流着一样的血？哎，我就这样，你不管我，我结婚你不管我，你不管我行吗你呀？你就纯是混不吝，玩道德绑架这一套了。我问你，你姐凭什么养你？凭什么给你全国买房？凭什么都吃？姓张怎么了？啊，姓张就该管你吗？你为什么不管你姐呀？我又没钱，他能挣钱呀？他挣钱就该给你啊，他该你的。从小你就抢他衣服，抢他玩具，什么你都抢，就连作业你都给人撕了，还得重新写。你这他妈管过吗？你什么都不管。行了，我也看出来你们这一家子完全都不讲理，各种的道德绑架，是不是？没问题啊，我告诉你，你们现在的所作所为已经犯了咱们国家的刑法，叫做侵占罪。根据刑法第270条，可以判你们2年以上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还有，借给你这20万块钱没问题，是让你来干嘛的？是让你去买房子的。但是你们根本压根儿就没有想去买房，你就是想霸占这套房产。别忘了，这也是你亲生闺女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你可以来住没问题，但是你不能霸占，带着你的儿子来霸占，成什么了？我女儿的房子就是我的房子，我的房子就是我儿子的房子。就是我妈养了那么多年，白养了，一点理不讲的。我要没记错的话，你的女儿跟我讲过，在她小的时候盗窃了一笔钱，虽然说那是未成年，但是也尽你待了小半年的时间嘛。啊，这个母亲也都知道吧？你也清楚吧？里面到底关的都是什么样的人？杀人犯、强奸犯、抢劫犯。别到时候戴着银手铐、穿上黄马甲、蹲在吃窝窝头的时候，你再后悔可就晚了。当妈的你也想清楚，她还年轻。如果真进去那一天，你该怎么办？还有啊，法院判决下来之后，我们胜诉只是时间的问题。到时候我们律师团队的所有的费用，包括法院的费用，包括强制执行的所有的费用，你都要承担。到时候可能不是20万了，有可能25万，有可能是30万，你能承担得起吗？到时候你这当妈你也听清楚啊，你的儿子不光坐大牢，还要把这个钱还回来，听清楚了吗？你好狠心呐！你要把你弟弟送进去啊！你把你弟弟送进试试，今天我就撞死你！来，阿姨啊，你听我说完啊。来，试试。你不用激动，你要想清楚，一碗水端平，这也是你闺女啊，还把她弟弟送进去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她这2天住到哪儿啊？都住的是单位，单位里人怎么看她？你有想过她吗？你把你的所有东西都给你的儿子了，她怎么办？她也是你闺女，你现在倒打一耙，说必须把这房子给你儿子，凭什么呀？我问一下，在中国这个地界上，哪条法律是姐姐必须养自己的弟弟的？一时吸血我们得忍着呗，别有不聊啊！阿姨，我跟你说清楚啊，这个法律的后果，你儿子自己能不能承担得起？是不是要进坐大牢的时候你才能得劲儿啊？能不能给？行，这样说，闺女，那个这样吧。那个将来早晚你说你想开了，将来早晚你也是得要嫁人。你说这个房子吧，过户给你弟弟，然后呢，你给你弟弟这20万花上多少了？15万。你把那个15万给那个留着，完了将来给你做嫁妆，好不好，女儿？哎呦我的妈呀，阿姨啊，咱能不道德绑架了吗？都是你的亲生骨肉啊，还惦记这点事儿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不光这房子你们俩要倒出来，从这屋滚蛋，这个钱你也有还回来，还是多少钱？15万是吧？先把这15万给你姐打过来。给的话我不想坐牢，我给你转过去了。剩下的5万块钱，我就给你1周的时间，我不管你是借也好啊，出去卖房卖车也好，把这剩5万块钱给我委托人打回来。完了，还有阿姨，现在你们俩可以离开这座房子了，我也没有撵你的意思啊，你要来住，人家欢迎你。但是这个弟弟要把这个房子变成自己的婚房，那是不可能的。陆老师，这样吧，妈，我跟你说啊，这15万我先收着，如果我弟要真结婚了，真能好好过日子，15万我还给你。但是我希望你们俩不要再折磨我了。行不行？我现在已经挺难的了，我就这么多年这么熬过来了，你们都不能心疼我吗？这话已经聊到这儿了，是吧？当妈的应该很清楚吧？你的女儿什么样，你的儿子什么样？我希望你也醒一醒，你不要在你女儿身上一直吸血呀，给自己留条后路，好不好？来，现在拿着衣服赶紧离开这个房子。来，张女士啊，这事算是解决了。如果说你的母亲还有你的弟弟，如果在上面来骚扰你，你立马报警或者给我打电话都可以，好吧？反正还是自己的亲人嘛，也没办法，有的东西就是清官难断家务事嘛，是吧？把你自己平衡一下，好吧？那我先走啊，有事给我打电话，好吧？多谢您啊。李梅，他应该就在这上面。他在这儿。我找了他2个月。他怎么能在这儿呢？是张志明吗？张志明。这黑灯。张志明。有灯吗？张志明，老公，真是你！你怎么在这儿了呢？你在这儿干什么？你怎么找这来了呢？那我2个月都找不见你，你怎么不跟我联系？你就别管我了，行不行？你就赶紧回去把那个离婚协议给我签了吧，行不行啊？为什么呀？等会儿来吧，签什么离婚协议啊？就你知不知道你老婆找你多长时间了啊？我是一名法务老师，我姓周，今天受你老婆李梅女士的一个委托，来和你协商关于你为什么要起诉和她离婚这个事儿。啊，是我的问题，行吗？我就想知道为什么我们过得好好的，为什么突然就，而且你都不跟我说，我突然就接着了法院的
电话。是我没有能力，没有足够的能力给你跟孩子带来更好的生活。我求求你把那离婚协议给我签了，行不？就当放过我，好不好？不是，什么叫放过你？就是到底是有别的事儿，还是说你现在就要离婚？我现在就想离婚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，张志明？你总得给你老婆一个说法呀。你说我作为一个男人啊，要求没什么，让我的老婆孩子跟着我一起过苦日子，我这心里不安呐。不是，你要是这么说，其实大家都知道现在的社会环境、经济环境并不是特别好，但是有什么问题，两口子在一块一起商量、一起解决。你的老婆、你的妻子李梅，从嫁给你那一天，肯定也不是贪慕虚荣、享受荣华富贵的这个才找的你，对不对？那肯定是看着觉得你有责任感。再说了，你老婆也愿意和你扛起这个重担呢，她也工作。有什么困难，咱们一起过去不就行了吗？你这样说话太过分了！我跟你在一起图过你的钱吗？你说因为没钱要跟我分开，我从来都没有跟你要过钱，我只是想要一个我们一家三口一起过日子的一个家庭，我要一个完整的家。你别说，你知道吗？作为一个男人的我啊，每天风吹日晒的送着外卖，12个小时不停的忙活，不停的接单。看着人家的孩子每天路过学校的时候，看着别人家孩子有父母的接送、父母的陪伴，快乐的成长，而我呢，不是，那正按你所说的，那你更应该要和他在一起啊！你现在叫什么？你现在一声不响的微信拉黑，手机关机，你知不知道找到你费了我们2个多月的时间，到处打听你，找各种关系，你自己跑这，你说你住这破地方干啥呢？孩子每天晚上都哭着找爸爸，问我爸爸去哪儿了。前2天孩子他发烧了，然后晚上我一个人背着他去医院。那个时候多想你在身边跟我一起分担，我有一个肩膀可以靠一靠。我抱着孩子发烧的时候哄了他一宿，又哭又闹的。那个时候我多难，你在哪儿呢？你这样做，所以说你听见了吗？你老婆不嫌你，你们结婚的誓言是不是要同甘共苦？对不对？要在一起白头偕老。你一个堂堂的男子汉，因为这个事儿就把你打倒了吗？你要站起来，你听懂了吗？你要扛起这个家的责任，不是你拍屁股走人，把他们孤儿寡母甩开，这不是负责任，这反而是推卸责任。他没有像别的女人嫌贫爱富。二娘，钱剩了50万，事儿办了吗？不是，你看你怎么这会儿来了？你正在办，别着急啊。不是，等会儿，什么50万？韩雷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也来？你这不正在办呢吗？你办什么？这都3个月过去了，还办什么办？来，等会儿我跟你张志明，什么关系啊？这谁啊？赵老师，他这个是我高中的同学，我俩以前处过对象，但是他们俩怎么在一起？什么50万？今天他也在。来，等会儿，我先问一下，那50万是什么意思啊？梅梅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就是这些年啊，咱俩是吧？之前说实话，我这些年一直也在单身，就是我对你也一直是在念念不忘。你现在结婚了，也生孩子了，我也希望你有一个好日子，是吧？我私下里看过你们的生活，说实话，你们的生活我也看在眼里，很难。我确实是比较心疼你。我这些年一直单着。来说重点。我刚才听到一个50万，这什么事儿？怎么哪来的50万？我就看他生活比较难，然后我就私下里找了张志明，我看他能不能给梅梅一个好的生活，我也看看他是不是真心对他。我说我给你50万，你跟他离婚，孩子我来养，咱们俩再续前缘。我寻思一方面试探，结果他说收了50万，马上他答应了这个事儿，钱都收了吗？张志明，你太缺德了，你就为了你演的挺像啊，那合着根本在演苦情戏呢。妹妹，你说这种男人他也不值得你托付。你滚！当初收你50万是你提出来的。对呀，然后呢？他说收了这50万就和他老婆离婚，然后你到时候追求他，照顾他们家俩。不是张志明，你干的是人事吗？你们俩干的是什么事儿？你别，还有你把你初恋当什么？当买卖吗？我是想给他一个好的生活。用不着。你看，我也是为了你好嘛。你为了他好，为他好，不把那50万说出来。见钱眼开，你有手有脚，我跟你一起，我们怎么就挣不了50万？我跟你这么多年的感情就值50万是吗？我和孩子的一辈子就值50万，你要卖给别人，你可太……来，先不要动手。你们2位我来说一下啊，这个婚我告诉你啊，第一，你把你的老婆不当个人。还有你作为他初恋男友，我想给他一个，你想给他，你是他买卖，你把他当什么？
当商品吗？当物件吗？我是想给他一个更好的一个。你们俩居然把我当成交易，周老师，我要跟他离婚，今天这婚必须离。心疼你。来，听好了，在一起过的苦日子。我告诉你，听好了，这个婚我的委托人说了，必须要离。你不用张嘴满口仁义道德，实际干的没有一件人事儿。啊，合着半天在这给我演戏呢，说过得挺苦，还睡个行军单人床。啊，合着就是为了要进。我说怎么说你半天就是不非得不和他过呢？你老婆不嫌弃你。愿意打工，愿意和你一起扛起家庭的责任，啊，你倒好，就为了离婚，说什么都不同意，我就奇了怪了。别人找这个老婆祖上积8辈子得了，我就很想不明白啊，原来事情出在这50万这身上，啊，合着你在想把婚离了，你就收这50万，你就逍遥快活去，让这个所谓的初恋男友韩磊韩先生是吧？你到时候再追求他。是这意思吧？我也是想给他一个好。我告诉你，你的心是好的，但是你干的不是人事儿。你有问过他的意见吗？你有尊重过你的初恋女友吗？李梅怎么想的？你问过吗？都怨你，你说你来干什么来？我都说了，今天怨个屁！我告诉你，这个婚你不是要离吗？那就离定了。张志明，咱俩立马离婚，我不会再跟你过一天。我今天终于看清你这个真面目了，原来你才是嫌贫爱富。张志明，我现在必须跟你离婚，咱俩离婚。这个事儿我帮你办了，咱们把婚离了。妹妹，你看，真的我的心意你也能理解，我也是确实是想对你好，所以才出此下。妹妹，你听我说，妹妹，真的，咱俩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单着也是因为你，我确实看着你日子过得比较苦，可能我方法用的错了，但是我确实是想对你好。韩磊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他离婚了，但我这辈子都不可能跟你在一起。别这样，妹妹，我不可能再想见着你。别这样，真的，妹妹，你。慢着，给我个机会好吗？我错了还不行吗？这样，这位韩先生，我跟你说，别让我再看见你。韩磊，我跟你说2句啊。如果说你光明正大的去追求李梅，我相信她有可能会同意。但是你现在把她当一个商品，当一个物件去做交易、做买卖，有违公序良俗。你现在要解决的是把那50万的事儿自己去解决，听见了吗？你别仗着有钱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咱们走，慢点。张志明，啊！哎，你说你说啊，这事儿说了3月，说完之后。对得起谁？我感觉我这样也没有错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不是个男人，他在外边一年到晚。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指示别人？你这3年你尽到什么义务了啊？对你的孩子，你尽到一丁点的抚养义务没有？你出来你就勾搭。太糊涂了。哎，您别生气，别生气。我觉得总有他后悔的事儿。这样玩意儿，你说真是气死我了。一段健康的关系从来不需要一方委曲求全，另一方得寸进尺。陆先生用7年的时光诠释了何为担当，岳母用明事理的态度彰显了何为正直，而蔡女士与曹先生的选择却暴露了人性中最自私的一面。遇事没章法，找我有办法。我是北京律师王艳玲，如果你有任何法律问题，欢迎随时联系我们团队。干啥呢？干啥呢？老师，你恋爱脑又犯了，是不是？咋说理呀？我都劝你几次了，还恋爱脑还犯了，咱干啥了？咱解决问题了，是不是？你拉扯拉他干嘛呀？我不相信他会这样对我，还不相信呢？你醒一醒吧！我跟你说，我们那么多人，我带着我的同事呢，你不要这么不争气，行不行？啊，我们付出了那么多的努力干啥呢？帮你，你还在身后背刺我，你干啥？求和啊！你要知道他在骗你，知道不知道？雪儿，等等，吓死！干啥了？你吓死人了你啊！累死我了，让我喘口气儿。知道不知道30几层的楼，我跑的我快累死了你。不是说好了去你家说了吗？还是说你姑在家嘞？不方便。不是俺姑在家里。不行，去俺家说吧。这在这天台冷死了都快，给自己冻感冒，知道不知道？话就在这儿说吧，这个事有点太丢人了。你也知道我前段婚姻也很难，你也知道前夫他老是家暴你，家暴、赌博，然后婆婆还老是刁难我。你也知道离这个婚特别不容易，都拼了半条命，拿到了40万的赔偿。本来想着过个安稳日子，找个真心的人好好过日子，谁知道碰见李玉这个王八蛋是个骗子。本来想的是2个人他对我挺好的，没想到他拿到钱的都翻脸了。那现在不是事情都已经往好的方向发展了吗？转账记录咱现在是虽然说这个没有太足的一个证据，但是咱的一个聊天记录咱现在都收集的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你别那悲观，法律会给你公道的，我也会帮你，你怕啥呀？你现在你天天寻死觅活的，你在这儿你吓人呢你。我知道我也不想啊，但是这个事儿太糟心了。
这个是不是你同事？那这个同事吗？是。你是不是带了有摄像头？你让他们给我曝光李玉。我跟你说，李玉就是个王八蛋，他就不是个人。那时候说的，说让我跟他一块创业，让我把那个稳定工作都辞了。本来好好的工作辞掉以后跟他一起创业，谁知道他拿到钱以后他就翻脸了，他拿我的私密照来威胁我，如果报警他就给我曝光。那你要曝光了，亲戚朋友都没法过了，都没法见人了。那个照片之前我那团队其他老师给他打过电话让他删了，还没删，对吧？他现在还是威胁你。是的。我跟你说，轩儿，那个刚才我给我们同事一块来的路上给他打电话了，让他今天必须要过来给咱一个说法。如果说他今天一会儿不过来的话，让警方配合咱，让他给咱说法。所以说你接下来你就听我的，好不好？我帮你处理。好，你之后不能再这样子了，好吗？咱离这儿稍微远一点，好吧？然后那个别到时候你说你站这儿，你又在这寻思，你说你弄得多丢人呀！啊，你即使咱俩不是邻居，我跟你说，轩儿，不是邻居，我也会尽我的能力去帮你。但你看你现在你这样子，你看我也很难过，知道吧？我知道话，不想让你操这个心。他来了之后，我帮你把这个事儿解决了，你放心啊，带的都有人，然后帮你，好不好？好，行，等他一会儿，催一下，看他啥时候到。到了，咋还没上来？上来了，赶紧过来呀，李玉，在那磨磨蹭蹭啥了呀？李玉。你别碰我！你不要这样！你别碰我！怎么说？咱们好好说行吗？不要这样子！我不相信你会这样骗我的。听你怎么说？你说。以前你对我说的甜，在这看的这啥？啊！你以前对我说的甜，咱们都认识，你也知道都在一起吃过饭。我不相信你会这样对我。我咋？你以前对我说的甜蜜都是假的吗？什么假的？我咋对你？我们一起创业，我想咱们能好好去把这个事情做起来。对呀，那咱创业不就是为了挣钱吗？对吧？啊，那你现在是啥意思啊？咱站到天台上，你对不对？我没有威胁你，我没有威胁你。轩儿干啥呢？轩儿，你恋爱脑又犯了，是不是？咋说了呀？我都劝你几次了，还恋爱脑还犯了，咱干啥了？咱解决问题了，是不是？你拉扯拉他干嘛呀？我不相信他会这样对我，还不相信呢？你醒一醒吧！我跟你说，我们那么多人，我带着我的同事们，你不要这么不争气，行不行？啊，我们付出了那么多的努力干啥呢？帮你，你还在身后背刺我，你干啥？求和啊！你要知道他在骗你，知道不知道？他跟你说他单身，人家已婚，人家有娃，人家拿走你40万，你清醒一点。你告诉我，咱要不要解决这个事儿？要解决你听我的，你不要在这上拉扯了，行不行？行。李玉，我也告诉你啊，我今天的身份不是以你女朋友邻居的身份在跟你说话，咱们不是朋友了，知道吧？人家已经委托我们律所了，要解决你们之间的一个问题，所以说，请你接下来注意好你的用词，好吗？咱们好好说一下这个接下来的事儿怎么解决。咋解决啊？把我的40万还给我。啥40万呢？那这个不是人投资的吗？对不对啊？什么投资的呀？给你钱转给你以后，你就翻脸了，你还拿我的私密照来威胁我。就刚刚薛华说的那个，你也是个二婚，对吧？你也离过。我二婚怎么样了？我离婚怎么样？我是为了啥？你不就是为了看着我体贴啊，我懂浪漫啊，然后我年轻力壮，对不对？那这个钱呢，也是你拿出来咱们投资了，对不对啊？李玉，我跟你说，你要点脸吧，好吧？口口声声说是投资什么项目了？我问你，合同在哪里？现在不是赔了吗？对不对？你说赔了就赔了吗？你拿到钱就给我翻脸？你也了解我是干啥的？你当着我的面，当着我们那么多同事的面，你在这儿撒谎啊，李玉！我跟你说这些，我不是没有根据的在跟你说话，知道不知道？你说他是二婚，人家二婚怎么了？人家是结束了第一段婚姻之后才跟你在一起的，对不对？说明人家勇敢。结果呢，人家用真心对待你，你怎么对待人家的？我问你，我当时也是真心实意想跟他结婚的，对不对？你真心实意什么呀你？你现在是已婚状态呀，李玉。你现在有老婆有孩子，你儿子现在3岁，对吧？我们在警察那边都已经调取你的信息了，你干啥的？还在这？你都结婚了，对我孩子了，你还来骗我？你还说你是单身？对，那是他蠢。我是蠢。我不是蠢，我是因为脑子他，我想着是找一个真心过日子的人，当时是觉得你各方面还可以，就是一个甜言蜜语，我才把我40万投资给你，没想到你是这样一个人。当时对你好不好？啊，我好的，为了骗我的钱，给我闭嘴，李玉！啊，嫌你声大了是吧？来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刚才口口声声说这个40万拿来投资了，是不是？对呀，这就是投资的呀。投资的是不是所谓的你的外贸公司？这就是外贸啊，做外贸的嘛。这个外贸公司没有任何的一个工商的一个注册信息，你怎么解释呀？还有你开的豪车，你先给我闭嘴，好吧？你开的豪车是从租车行里边租的，包括你带你的女朋友去的你的那个豪宅，也是借你朋友的一个空房子，临时撑的场面，物业费都是人家垫付的。你咋为人家垫付的呀？这个我知道，后边我听别人说的我才知道了，要不然怎么会知道你是个骗子？我啥我就骗你了。这个东西我是后来才知道的，要不然的话，今天我也不知道你的真面目。那是你自己蠢，你自己恋爱脑，你上哪儿贴过来的？我不是蠢，
我只是想找一个真心过日子的人，有什么错？黄黄，你说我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你肯定不是蠢呀，你是太善良了，知道吧？还有你啊，李玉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口口声声说人家蠢，现在错的是谁呀？错的是你，你把别人的真心当筹码了，把人家当一个傻瓜了，你才是那个骗子。你说人家蠢，不过是想要逃避你自己犯罪的一个事实。你以为法律会听你的辩解吗？他给你转的这个钱，转的这个转账记录都能够证明你的非法占有，你还威胁人家，让人家拍一些这个私密照片，对不对？我上哪儿不威胁了？那他自己想让我拍的。来，我告诉你啊，李玉，你不要，他感觉他美，然后他想让我给他拍。李玉，你给我闭嘴，先不要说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威胁人家了，有聊天记录，这个聊天记录是你在胁迫人家，知道不知道？你口口声声说人家蠢，你口口声声说人家没有脸，你拿人家的钱，你自己在那挥霍，自己在那享乐，你用私密照威胁一个真心对你的一个傻女人，你被拆穿了，你还不知悔改呢？他上赶着过来了。你给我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你先听我说，好吧？你刚才还说你自己年轻能赚钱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一个靠着欺骗和敲诈来骗取女人的一个同情的一个渣男。另外，我要给你普法，李玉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你先不要不忿儿。刑法266条的一个诈骗罪，274条的一个敲诈勒索罪，数罪并罚，够你在牢里边好好去反省几年了。所以说我接下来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第一个，现在抓紧时间把从张林轩这骗走的40万这个钱全部给我们退还回来，并且你要写下书面道歉。还有，你不能够再骚扰人家，要给人家写一个保证书，要么你就等着这个检察院提起公诉吧，蹲几年的大牢去，留下终身的案底，让你的老婆，让你的孩子跟着你抬不起头，好吧？你儿子以后上学找工作，我告诉你都是受影响的，想要考更好，别不用想了，不可能。我哪一场啊？然后就包括他拍照片，那他感觉他自己美，他想让我给他拍啊。然后包括我们挣钱，那个项目是啊，对不对？那他想挣钱，然后完了他就说让把钱投给我，然后我们就做生意啊。那你赔了，你现在说我骗？从一开始你先诱骗着人家，让人家投了10万块钱，然后确实是给人家利息了，给人家1万多块钱的利息，是不是？说是这个返利比较快。之后呢，又诱骗人家投了30万，这30万投进去之后，没有惊起一个浪花，然后你就说这个钱全部赔进去了。之后我们再联系你去问一些相关的事宜，你就闭口不谈，甚至是直接给他干嘛要给人家拉黑了。给人拉黑之后消失了一个周，然后我们去找你的时候，为什么在这1个周的时间你避而不见呀？为什么呀？从那开始，我们开始调取你的信息，然后我们开始查才知道你是已婚有娃，并不是说像你说的那样子是一个单身的一个富2代，不是的，李玉，你还在这狡辩呢。所以说我刚才给到你说的2条路，你要么现在抓紧时间把这40万骗他的40万给我们还回来，这是其一。其二的话，你就进去堆大牢。这2个选择，你选哪一个？给我的，主动给我的呀。你不骗我，我能主动给你吗？你不说你要创业，李玉，我刚才已经给你说了，你说投资了，投资的是什么？有没有这个项目？你虚构事实，然后把这个钱给人家骗走，还说是人家给你的相关的一些记录，你们俩聊天记录还没删呢。这个外贸公司在哪儿？我问你，不存在的，还说主动给你的，人家是在你诱骗之下才给到你，知道不知道？你要弄清楚、搞清楚这个事实。所以说，接下来你抓紧时间选择吧。你看你怎么办？你是尽快把这40万还了，还是说进去？行，你们说的对，你们说的对。那现在关键是雪华，我现在真没那么多钱。你也知道我平时然后花钱有多厉害，而且你这个事你让他过来弄完之后，就是说我老婆肯定要跟我离婚，我孩子到底怎么办？你要不这样行不行？你啥也不说了，我现在手里边就还有5万块钱，我先给他，我给他打个欠条行吗？我就是搬砖，我就是刷盘子，我送外卖，我给他行不行？你当时拿钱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说过写欠条？你还在叫我跟我说是吧？李玉啊，你觉得你说这个话，这个我们信服力有多少呢？对你啊？我把欠条给你打了吗？不是，你现在你让我怎么办？我现在我5万太少了，5万太少了，能不能再想办法？我问你朋友借，你那些朋友不都是官2代、富2代的吗？问他们借点。2天行吗？2天，我先给你拿10万，2天行吗？还是有钱的是吧？10万，现在能给我们转回来10万，对不对？我现在给你转，行吗？10万块钱，然后转给我们之后，然后还剩30万，剩这30万，那个看到没？我那个简单坐着那美女，是我们的这个律所的一位律师，去找她，然后写下来一个条和保证书，2天之内，你刚说了2天之内剩下的30万给我们转回来。行，好，去吧，来吧，我先给你转。好，仁至义尽了啊。还是那个卡号是吧？是。那我把这个我一会儿给你转一卡，一会儿你搜一下好吧？咱们也就这了啊。